准备打油，打油，每一个死角都要打到，每一个缝隙都要打到。第一次使用模具，油一定要多打一点，不然会粘膜。打完油，把油放一下，打开模具，合模，锁模。此处锁模一定要锁紧，不然容易有飞边。上料，电铃一响，表示时间已到，准备开模。开模。